请问一下，有时候我会感到呼吸困难、胸闷，还有喘不过气，那心跳有加快，而且有漏拍的感觉，就是每天都好像不自主的咳嗽啦。那去医院看了，他也觉得心脏科和胸腔科都没有什么异状，但是这种情况已经持续了有4到5年了，而且会有时候痛到发冷、头痛欲裂，但是频率不高啦，但是会突然性的发作。请问医生，这是肺还是哪里出了问题？如果他在医院已经检查过没有肾肺的问题的话，这个可能只是精神紧张或者是其他内分泌的失调啊，所以要找这个内分泌科医生看看这个荷尔蒙这个分泌有没有不正常。另外就是还是要找他的家庭医生了解清楚这个病情，基本上是没有其他那个生活的压力或者精神的压力引起的。